好，观众朋友，先午安，一起来看这个卡努台风，它现在到底位置是走到哪边了？我们不断的说它的这个七级风暴风圈会在今天接触到陆地，可是昨天本来说今天中午12点会碰触到，本来说下午3点会碰触到，但因为它真的走得太慢了，过去几个小时时速可能都只有5公里，甚至是原地打转的状况，所以现在看起来它的七级风暴风圈是在今天晚上的6到8点会切触到我们的陆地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目前的中心位置，当然就在这边了。慢慢的，在过去几个小时，它都是朝西北、西北西或是往西的方向前进。至少最近1-2个小时，它是朝正西方走。当然，我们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因为现在它的速度非常的慢，而且在未来几个小时，它甚至会变成滞留的状况。那这样的情况呢，它的路径变数就会非常大，我们就要随时关注。因为虽然说它的这个移动可能只有一小点不同，但是我们台湾也就这么大，所以它稍微往南一些，那这个七级风暴风圈涵盖的陆地范围就会很有差，那大家感受的风雨就会很明显。那我们现在要关注的一点就是说，在未来的几个小时，它持续朝西走，有走多远？越靠近台湾，越靠近我们的正北方，我们北台湾感受到的风势雨势就会越来越大。来看下一张图，我们要告诉大家是卡努台风它目前的强度。卡努现在还是一个中度台风，那它的位置其实在过去1-2个小时，我们说了它走得很慢，可是往西前进，所以它现在离我们的台北市的距离，它是在台北的东北东方大概340公里的海面上，还在持续的朝西。那未来预估也还会朝西，气象局是认为说它在未来可能会转往东北走，可是转往东北的这个时间点，大概也是明天，也就是周4的半夜或是周4的早上了。那你说它转往东北之后会立刻离开我们吗？也不是哦。我们来看这张图就可以带大家知道，它现在的位置在这边。未来我们说了，它会慢慢的往西嘛。气象局是认为它差不多走到这个地方，它就要往东北转。可是这就是一个观察的重点。如果说它走到这边，其实它缺乏导引气流的情况之下，太平洋高压势力又还没有减弱的那么快，它就会继续的往西走。那它只要走得越多，我们北台湾的风雨就会越强，而且影响时间就会越长。那就算它真的转上去了，大家可以看这个上面这个点，它是指4号的上午11点。其实您看哦，就算以气象局认为它会非常照规矩的北转上去，但是到明天中午11点，它的位置都还在这边。所以北台湾，你说风雨的感受能够小多少吗？其实如果它明天真的走到这里，大概感受就跟现在是差不多的。可是我们要注意的就是，今天至少越晚，北台湾风雨都会越大。那卡努台风它现在的7级风暴风半径还是有280公里，那包含它的10级风暴风半径是100公里，它的强度也还是一个中度台风，这个近中心风速每秒都还是有45公尺。来看下一张图，我们要告诉大家的是，目前对这个台风的感受哪边最明显？您可以看到北台湾这边，其实红色的点就代表着有刮起了12级强阵风，所以像是整个北海岸地区或是山区，其实在今天的上半天都已经测得了12级的瞬间强阵风。那黄色的点，您看包含囊括了很多双北市这个市区的地方，这就意味着可能都已经吹起了8到10级的强阵风。所以提醒大家，尤其空旷处、山区、海边，现在这个强风一阵一阵的刮，而且感受都会越来越明显。大家非必要时间越晚就不要外出了。那您也可以看看，其实包含在宜兰甚至到桃园的沿岸地区，随着台风越往西走，这个风力跟雨势的感受都会越强。在过去的几个小时，我们要特别提醒的是，在未来也是北海岸、北部山区、恒春半岛跟一些岛屿，像是基隆屿、龟山岛这些地方的风都很强，12级甚至更强。那北部市区，大家走在路上也可能会刮起9到11级的强阵风。光是这样子的风，在今天上半天就已经有零星的灾情发生了，请大家非必要不要外出喽。那来看下一张图，雨的部分我们也带大家来了解，至少截至今天的中午这个1点，我们可以看到比较多的雨都是下在迎风面。您看，像是基隆北海岸这边已经下到了红色、深红色了。那第1名的累积雨量，当然看起来比较多，都是在北台湾，至少从0点到现在累积的毫米雨量都有破100毫米了。那气象局是认为说，这个雨呢，从早上的8点到晚上8点，累积起来的量应该至少要到这样。不过，您可以仔细看一下北台湾这边，尤其北海岸，其实目前下来的量已经达到气象局原本的预估了。所以，这个卡努台风如果持续往西，持续走得很慢，甚至到时候滞留
流在我们的东北方，这个雨都会持续下，持续的修正。那这是今天白天到今天晚上8点，入夜之后呢？我们说了，入夜之后北台湾的风雨还会持续，而且就要看卡努它到底走的速度有没有顺利的北转过去。如果有，我们要关注的是，慢慢的台风它会带起西南风，所以您可以看到中部、南部在入夜之后到明天的清晨，这个雨势都变大了，那北台湾还是会有一阵风一阵雨，可是这就像我们刚刚说的，卡努的路径变数真的太多，我们要随时滚动式的调整。再来看下一张图，要告诉大家的是，它的北转时间确实就是一个关键。过去几个小时我们说了，它持续的朝西北走，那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特别在这边设了一个时间点，也就是气象局认为它会北转的角度，时间是落在什么时候呢？时间是落在大概在8月4号的半夜，那也就是过了今天这个晚上的半夜的时间。如果顺利，它就会开始往东北走，可是走的速度非常的慢。那什么时候暴风圈才会出路？这就意味着我们北台湾的风雨感受会是最明显的。气象局现在认为时间会是晚上的6点到8点钟，可是我们要告诉大家的是，这个时间已经不断的在往后修，也不排除在未来几个小时卡努再走得更慢，那暴风圈出路时间就会在更晚。那这就意味着它的北转时间，或是它未来影响我们的时间跟路径解除的时间都要再往后拉。那大家关心北台湾明天还会不会停班课，我们就要来看它再来走的速度，跟它未来朝西的分量有多少，跟有没有在滞留的时候可能往南偏了一些，这都是影响你我明天有没有台风假的一个关键。当然，不论如何提醒大家，至少风势雨势北台湾的大家今天都有感受到，其实都是一阵强风的，一定要特别注意防台准备，把它做好了。那以上是我们这节气象，也把时间交换给先怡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